一位父亲的智慧。从前，一个妇人和他的儿子生活在一个小村庄里，这位父亲不得不送他的儿子到很远的地方去上学。儿子，他说，你会在这所学校受到良好的教育。于是他的儿子远离家乡去上学了，父亲很伤心，但他相信一切都值得。他的儿子总有一天会成为一个成功并学有所成的人，回到家乡。几年后，这位父亲的身体变得非常虚弱，他叫来了仆人。过来，我要你记下我的遗愿，我可能再也见不到我的儿子了。好的，主人。仆人答应道。对于你，我的仆人，我将会给你所有的金钱和土地。对于我的儿子，我只会留给他一件东西，但是他可以任意选择他想要的东西。请把我的遗愿传达给我的儿子。是的，主人。仆人答道。不久，这位父亲去世了。他所有的一切都是我的了。仆人大笑道，他十分高兴地跑到小主人跟前，并转达了他父亲的遗嘱。哦，不，爸爸。儿子哭道。一段时间过去了，这个儿子悲伤而困惑，他不明白为什么父亲把所有的东西都留给了仆人，却只满足自己一个要求。为什么父亲把一切都留给仆人？为什么？这个儿子向他充满智慧的老师求教。老师，我从没有伤害过父亲，并且一直努力听他的话。我以为他很爱我，但现在我一点儿都不这么觉得的。哦，请不要这么想。老师回答道。他真是一位有智慧的父亲。什么？我不明白。儿子说。老师解释道。你说过你父亲死时只有那位仆人在家。是的，儿子说。那么万一他死后这个仆人卷走他所有的钱财怎么办？你的父亲一定是担心这件事儿，所以他告诉仆人一切都将属于他，这样这个仆人才乐意过来告诉你你父亲的死讯。但是这对我有什么好处？仆人现在占有了一切。儿子埋怨道。好好想想这件事。老师建议道。记住，仆人的一切财产都属于他的主人。你父亲不是说你可以要求得到一样东西吗？是的。那么要求你父亲的仆人做你的仆人，这样你父亲的一切都会属于你。哦，儿子哭了。我现在理解我的父亲了，我必须马上赶回家。他谢过老师后离开了。当他回到家后，他见到了父亲的仆人。我来这儿要提出我的要求。他说。好的。仆人答道。根据你父亲的遗嘱，你只能要求得到一样东西。我唯一的要求是你用余生服侍我。什么？没门儿！这个仆人说。但是在仆人内心深处，他明白自己的一切财富都属于主人，他没法拒绝这个要求。不要悲伤，儿子说，我会和你分享我的财富。哦，谢谢，我很高兴为你服务。仆人答道。
这个儿子很自豪自己是这么有智慧的父亲的儿子，他努力使自己成为父亲那样的人。他对自己的仆人非常好，最终这个儿子也成为了一个有智慧并且很成功的商人，就像他的父亲一样。Little Fox.